12号还是台北市第一个实施严格强制分流采买的周末，周六只有身份证双号的民众到市场卖场采买，但是碰上了端午连假第一天，也担心人潮会有群聚的问题。市长柯文哲是亲自前往南门市场来视察，还好人潮大约只有过去的一半，但还是有民众搞不清楚状况，到底是单号还是双号来分流采买，到了现场才发现进不了市场。亲自示范使用台北通免拿身份证就能完成辨识跟十连制登记。台北市强制单双号分流第一个周末，市长柯文哲亲自带队到南门市场看一看。或是用身份证。而且它同时可以感测温度。北市府也推出首个结合十连制体温监测、口罩侦测跟控管人流的机器，智慧化防疫，要减轻警察负担。不过试办首日却有点卡卡。不过强制分流的确有效果，碰上端午连假采买人潮明显比过去同期少了一大半，走到不用人挤人，知名熟食摊、蚂蚱店也几乎不用排队。行李好不好？这个当物流出往载出去，不是来买的。其实不只是厂，北市所有大卖场、超市、摊贩集中地都得遵守单双分流采买规定，建议民众一次买足，或改以网络购物，减少接触风险。老实说，不给顾客摸了，全部用。因为我们自己做，哎，都是这样，而且可以用悠游户。不过1到5没有强制令，得靠民众自主管理。疫情还没降温，有点不便，也请大家多点体谅。张浩宇、林宇台报道。